Hello， 各位好，欢迎来到安迪60频道。今天跟各位带来是观众投稿的对战。那眼前看到是我们的拜占庭人对决的是立陶宛哦，在四湖哦，又是四湖。那四湖呢，反正也很少出现，所以刚好又再出现一次，我们可以再来看一次。那基本上最近观众投稿的影片稍微都会比较偏少一点，因为有很多观众会在这个影片下方赞助说要看那个文明嘛，所以我还是会以赞助的优先啦。然后当然如果像是黄夹克这种本来就是频道会员的，那他当然也会优先做。所以各位投稿有收到，除了有一些我不一定会用之外，反正你们投稿放着有机会就会上。那我们今天就来看一下这一次的拜占庭对上立陶宛的一个比赛，1400分段。那我们就看一下拜占庭的文明特性吧。防御性的文明，建筑生命都比较多，这包含它的城堡，所以如果你建城堡也会比较多血，它的防御性都真的是比较高一点。我们之前也看过一个拜占庭的比赛嘛，它那个建筑真的拆起来速度也是没有办法那么快，如果你要拆拜占庭建筑的话。然后它的垃圾兵都比较便宜，而且它垃圾兵是基本是全系列，骆驼、毛兵、长枪几兵，费用都减少。那我觉得我看一下300-600，我觉得这个很奇怪，就是他讲骆驼骑兵毛兵，然后重装长枪兵跟骑兵的费用减25，我不懂为什么他要重装长枪兵跟骑兵两个分开讲。我看一下，他也不是升级费用比较便宜啊，所以不太清楚为什么他要再多讲一次重装长枪兵跟骑兵的费用。好了，不管了，反正就是垃圾兵比较便宜。火战船攻击速度加25%，这个其实在四湖很好用哦。四湖一定要打湖，你一定要干扰对手，所以火战船其实还蛮好用的。而且拜占庭的火战船是真的强，攻速加25，这真的差蛮多的。升级到帝王时代的费用也便宜，跟他抢时代也很快。城镇瞭望、城镇巡守也免费，他建筑士也高，所以又不容易被对方盖码头。所以在这张地图我觉得拜占庭算是也有一点点小优势啊，算是也有点小优势，因为它火战船是用得到的。特殊单位是拜占庭圣骑哦，那这个东西就是反步兵的一个骑兵，对步兵有加成，有需要的话就可以使用一下。不过它对远程是比较弱的，而且它比骑士多10点血，不过比骑士少一点攻击，就是专门打步兵啊，就是这样子。银冠金冠的话呢，火战船的射程加一哦。如果你还有继续打火战船的话，这个可以考虑一下。毕竟世纪二的海战火战船的比例是比较高一点的。后勤说不上很多人研发，但如果你真的拜占庭圣骑士有够多的话，也可以考虑研发一下。僧侣的治疗速度也加100。那科技的部分，射箭场少了安息人，剩下也都有。军营的话也是全科技。马厩少了品种哦，这个就很伤了。他骑士其实偏烂，虽然他是拜占庭圣骑，他是有圣骑兵这个 UU 就是特殊单位，但他骑士线其实少了品种，就全线都少20点血，而且他对骑士的加成、骑兵的加成也没有特别的一个科技，就是特色加成都没有，所以他等于说他虽然可以升到游侠，但他就是比别人烂20点血，那就自己参考一下，也不是不能用，也是可以用。那工程所的话呢，有火炮、有中投、有重型冲撞车都可以使用。新工厂的话呢，帝王时代少了一个古风炉，这少了2点攻击力还是蛮伤的。拜占庭到帝王时代其实也不能说很强，因为他到帝王时代他的兵种会稍微比较弱一截，虽然他的科技算是蛮完整的，但因为他打到帝王时代别人有的科技他可能都会少，有古风炉其实就差蛮多的，为了因应他的这个垃圾兵比较便宜的关系，他就没有给他古风炉，所以还是要注意一下。大学的话砖瓦技术也没有了，因为他已经有生命建筑加成了，所以这就不会给他的。那修道院的话呢，只有少了草药治疗，然后剩下也都有了。经济部分是全经济啦，所以还不错啦。所以那个拜占庭，其实拜占庭对经济加成是几乎没有的，他只有在帝王时代升级的时候可以减 33% 这个资源餐，就是资源的耗量，算是对经济有帮助的一个特色。剩下其实他没有采集加速的这个
就是像其他文明一样有什么采集加速之类的。那立陶宛的话呢，就一开始食物加150嘛，哦，垃圾兵移动速度加10，还有他的圣物可以加骑士攻击力，列提斯可以破甲，波兰裔可以在后期爆出大量的精锐肉嘛。三城堡跟塔盾，塔盾这个东西也可以让垃圾兵的远程护甲加了，也是好用。立陶宛也算是不错的一个前端文明了，因为他的食物150，让他在升封建的时候更加的方便，更加快速，可以打的战术比较自由。好，所以就是这样。而且他搬圣物的话，又可以免费加攻击力，所以立陶宛打骑士战术是比较常见的。OK， 这就是两边的名特性。这次拜占庭是一个老人没操作，老人没操作对上 Fighter 的一个比赛，似乎优先开一定会是码头，一定会先去开码头，码头是首选啊，一定首选。只要有湖泊，我们讲过了，有湖泊就是先捕鱼。那既然你要捕鱼，你的伐木配置一开始就要比较高，这个流程自己都要去记一下，那我这边不太会再帮各位做流程了，我觉得，因为流程这个东西你们去网络上搜其实就可以搜到不少了，也不需要我来教了。哦，那如果你真的很想看流程，我记得我很早以前的影片都还有在偶尔带流程。我觉得现在世纪帝国发展到现在，就我这边还是以观战为主，以大致上的战术走向为主吧。如果你真的要看那个每一批怎么走的话呢，你还是可以参考一下就是别人的资源吧。我们还是以这个大战术为主。这边还有稍微赶一下路哦。好，这是马了。好，斑马还有赶了两批吧。这边杀了一个吧，这边也杀了一个。赶的技术还不错，还行。哦，啊，还好啦，应该不会死吧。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成功杀掉这个大将。可以了，没问题。前面发展应该都算顺利，所以我们就先加速了。拜占庭这边的码头有点开的比较晚一点，我觉得稍微偏晚了，而且其实晚蛮多的，因为你可以看到立陶宛这边已经是三个渔船了，然后拜占庭这边才开始建造，他三个渔船好像也造了蛮久的，稍微有落差啦，但也不会差到非常非常远，就这边三台，这边四台，大概差一台多的渔船，好。还能接受。再来的话就是巡逻，巡逻看看，你看这边都会先找湖为主嘛，对手立陶宛也是知道这件事情，所以也是先到对手就是其他两个湖泊去找看看对手有没有去那边偷盖那个码头，那这时候就会偷拉村民了，村民一定会偷拉一只去盖那个码头，所以其实打这张地图我个人还是比较建议就是可以在这边盖房子啊，如果你在这边下码头，我们看一下嘛，这个战物打开这样嘛，你这边下码头，你这边可以下房子，你不一定要把房子下在这种地方，因为下在这种地方也不见得就能帮到你什么，你这边如果真的要围城的话你就用木墙就好了，因为这张地图特性比较不一样，你在那边下一个房子，因为你不太可能巡逻到这里，而且一开始的斥候很重要，你必须要侦查很多事情，斥候很忙的，那如果能盖一个房子在这边，或许你就不太容易被对手去偷这个码头，那这边就直接被拜占庭偷一个码头，又或者是你其实渔船可以出来巡一下啦，因为真的是蛮危险的。那这次立陶宛却没有去对手家里去造这件事情嘛，而且你看拜占庭这里，他明显是知道自己要干这种事情哦，也不能说干这种事情好像不对一样，没有，这个地图真的就是会这样玩，哦，反正他知道他要做这件事情，所以他自己也会有防范，自己也把渔船拉到这个位置，看一下对方到底有没有过来。看起来是没有，然后立陶宛也是开始围城的，出了马厩要出肉马，这里拜占庭应该就会开始生火盟冲，那这火盟冲出来强度就蛮高的，因为是拜占庭的火盟冲，攻速会比较快，拜占庭正面也在围了，好，这个房舍稍微的造了外面一格，其实好像可以造在这边可以少一格木墙，不过其实差别也还好啦，不过这确实抢时间的时候还是可以移过来一格啦，照在这边，然后木墙从这边再拉过来也可以，都会比较节省一下时间哦，因为像这种地图其实算蛮经典的，而且你看到
哦，没有看到哎，立陶宛还没有侦察到对手哎。不是立陶宛，拜占庭，拜占庭还没侦察到立陶宛在干什么。如果这么近点看到马厩的话，其实这个墙要下得更快一点。这边继续补防射，而且怕自己会忘记，所以这边还多补了几个防射。OK， 这边已经开始进攻了，我们来看一下。拜占庭的火盟冲直接出了两台，所以立陶宛这个港口应该是要毁，感觉很难守啦。因为这立陶宛就必须要造更多的火盟冲嘛，你同等数量下是打不赢的，你一定得造三台的可以。我们来看一下，你看这个，哎，立陶宛这里要靠村民修一下，侯明，那你这时候要还硬打吗？拜占庭这边好像没有注意到哦，我看一下这里。有机会吗？这村民维修有在操作，还好啊，还是有赢，可以。拜占庭还是有在看的。这边的话，拜占庭家里码头竟然还造了一个战船，竟然造战船防守，蛮罕见的。反正就挡一下肉马，不过肉马其实没有什么用啊，他要拆码头应该是不太拆得起来。反正造一个战船也还好，不太伤啊。我记得战船多少钱啊？战船，哎呀，战船90木30黄金 ，OK， 也还好，反正火盟冲也差不多贵，就稍微火盟冲黄金还多一点，好吧，肉马还是做回他原本该做的事情，来这边骚扰一下拜占庭陆地的经济，但村民竟然被杀死了，这个长枪兵刚刚没有进来帮忙一下。这三个肉马应该没有什么用啊，我觉得没有什么用才对，理论上，因为数量并不多，而且拜占庭垃圾兵又便宜，这个造几只长兵防守起来压力不大。那立陶宛这边，我觉得真的是不能这样打哦，要造那个自爆船。你如果发现对手的火盟冲比你多的时候，你必须要混那个自爆船，你不能跟对方去拼火盟冲。我们在说的前提是两边操作是差不多前提的数量，就是差不多技术下，你不能跟对方去拼这个东西。那再加上拜占庭这里其实火盟冲还比较强一点。当然啦、啊，你可以看到立陶宛这边是用两个码头在升火盟冲嘛，那这其实对他经济也算是蛮伤的，因为你在抢这个海上的控制权的时候，你花太多成本在军事单位上，最后对手放弃这片海域的时候，你多出来的军事单位就都是浪费掉的。 OK， 你看拜占庭这边也是绝对方嘛，我也派一个村民在这边修理，我三台打你三台也没什么问题，最好是可以混那个自爆船、啊、通常我自己是造两台火盟冲会造一台自爆船之类的、啊、而且像立陶宛这边是最适合的，因为它可以一个码头造自爆船，然后另外一个码头造火盟冲，那只要过来撞一下，就算是拜占庭的火盟冲攻速比较快，应该也打不过。这边要拼一下操作了，好、哦，这有一个不小心落入对手口袋的感觉。哦，这一台火盟冲竟然残血还活在这里啊！不过拜占庭这里还是清掉了蛮多的，好、哦，最后还是被立陶宛这边数量稍微的压制，这边一打之后，海上一个交换，立陶宛是稍微的有点领先，不过这边应该打不赢。你看，你刚刚这边喷不赢哦，来不及，这可能来不及修，直接死掉。你看，立陶宛两个码头，然后拜占庭一个码头，你看最后还是输了，就最后你还是输了，就是你操作除了要好之外，硬拼真的不太好。用个自爆船真的是比较好的选择，好吧？那你海上输了怎么办呢？你也只能转陆地嘛。所以你看，农田也是开始要跟起来。你看拜占庭这里，拜占庭因为有海上经济的关系，所以它其实农田就可以开的比较晚。农田开比较晚，你就可以省比较多的木头，这都是相辅相成的，就都互相有影响。你损失海上经济，尤其在四湖这里，你损失海上经济，那你就必须去造农田，而你造的农田就会花木头在这个地方。相反的，你在升码头的这件事情上就会更加困难一点，不然你要量产这个你的战船啊、你的渔船等等。这边啊、立陶宛是配到16个伐木马，那拜占庭这边配了20。
两边都是一样的时间点下城堡时代哦。然后立陶宛这边蛮贪心的，他这个陆地围的有点太大圈了，希望他来得及围起来啦，不然会有点危险。肉马没有死掉，这边还是持续的在骚扰拜占庭。拜占庭陆地上这边一直被肉马砍死几只村民，这样偷也是不太好。哎，同时间进入城堡时代，然后拜占庭这边选择要出骆驼，出骆驼，为什么要出骆驼？我看到对手要打马厩吗？我检查一下，依然没有啊。所以其实拜占庭在盲打嘛，因为出骆驼，他取消了，还是他造出来的？拜占庭的马厩刚刚不是产骆驼吗？他是刚刚取消又重造一次吗？他这里哦，没有造出来的，两只骆驼去打工兵。等一下他进弩兵，骆驼就打不赢喽。对，这里就直接转骑士哈。我觉得拜占庭可能是觉得对手出肉马，应该是会出这个骑士线，好像直接预判就直接出骆驼，这有点小亏啦。这其实算是不太好的一个习惯。有时候你要预判对手，你除非有点情报吧。因为我看一下这战务打开，你没有情报吧？你只看到肉马而已，就直接大胆猜测说要出骆驼。那假如你继续出下去，对手出的不是骑士，就出的就是更多弩兵怎么办？那就不好打了吗？我所幸立陶宛这边，还好这边有宅口可以站着，还不错，这宅口还行。骑士先杀骆驼，没有不重要，骆驼不重要。这个宅口不要硬打哦，这是坏习惯了。拜占庭这边不要硬打宅口啊，而且你连两点远防都还没拉，你这个弩兵塞宅口的优势这么大，绝对不会去打人家远程塞那个宅口的，这是会被打爆的，好不好？我在猜啦，应该是刚刚那个拜占庭觉得他是立陶宛，所以他大概打骑士是八九不离十。不过你猜错了，这次立陶宛打的是弩兵，所以这边就比较糗哦。那现在立陶宛其实可以选择直接前推那个工程所，因为我看一下立陶宛 ，OK 啊，木头比较短缺一点，海上被拆掉了。这时候其实有个选择就是直接全力转陆地，这边直接放弃了。以立陶宛这边立场来讲，直接转陆地强攻一波，其实机会很大，机会很大，就直接上，直接省下木头，也不要在这边捕鱼了，直接省木头，然后转一波前线造工程所，然后直接打一波进来。因为你看他这样子损失了他的木头哦，第一时间没有造出工程所，其实给那个拜占庭很多防御的时间。你看这里弩炮都出来了，如果刚刚抢了那一波 timing。那个投石车出来的话，这几个经济区应该都会被干扰哦。弩炮其实也是蛮怕投石车的，因为只要丢到一下就死掉了。然后你只要保护好你的投石车，然后只要再造第二台出来，弩炮要防守是相对比较困难的。这边拜占庭还想要偷码头，看起来是失败的，被立陶宛直接一个战船反制哦。刚刚那个立陶宛过去他家里发现对方有战船，他也觉得这战船好像不错，就造了一个战船来防守，成功的防守自己的经济区。这边都有在开码头啦，不过这渔船都算是造的不算特别多，有补经济但没有造的特别多。哇，这边就有点在立陶宛蛮可惜，我觉得立陶宛这时候就要进攻了，他有点太慢了。而且立陶宛这时候出马弓要干什么？他为什么要转马弓？按错的吧？我不懂立陶宛这时候出了两只马弓进来要干嘛？这应该是操作失误，这进来的马弓完全没有意义。然后立陶宛还想要在这边偷盖一个城堡，直接抢一个高地堡，但拜占庭好像已经发现这件事情了。多少？哦，这骑士应该跑不掉哦。哦，竟然还跑掉了，运气不错。这刚刚已经冲到脸上了，哇！这个立陶宛的投石车直接悲剧，记得要保护自己的投石车啊！这个要打上分，要注意的细节是很多的。我想说，流程记一记就可以帮他打，那是不太可能的。这边两个僧侣感化，两个骑士，成效还不错。这边有个高地，立陶宛其实占据了一个蛮好的优势，然后
拜占庭的投石车也没了，而且刚刚那两只感化的骑士其实扮演很好的肉盾，但是这个弩兵有点小危险哦，这串烧串的有点厉害，而且立陶宛好像没有第一时间反应过来，但僧侣也在补血，可是投石车有点多，这里操作不过来，立陶宛的弩兵死伤有点大，而且前线的村民也是有点送太多了，这要硬修这个城堡付出的成本有点太高。城堡造起来了，那但立陶宛的村民现在只剩58个，然后拜占庭有92个。我们先扣掉这些可能的渔船，也是多蛮多村民的。那这里经济上就已经是拜占庭开始领先了，拜占庭开始领先了。那被盖下城堡之后，也不急着推这里了。拜占庭这边就可以先不要管这个城堡，你只要防守好就好了，不用去管它。你跟这个投车出来也是没操作好的，果然是老人没操作，这出来就直接送掉，而且这些骑士都是送掉的，完全没有在操作。然后立陶宛也是瞎乱出的，他这出一个列提斯也不知道干什么，战术有点混乱哦，不要打这么混乱战术。如果你现在坚持打弩兵，你就坚持打弩兵吧。你这个转一个列提斯也没什么意思。我不知道到底都是按错还是怎么样，反正刚刚有马弓有列提斯就觉得很奇怪，造列提斯没有意思，多浪费那个资源而已。嗯，但立陶宛这边好像也上了帝王时代哦。这上帝王时代之后，等等，看拜占庭吧。拜占庭减33%的升帝王费用，理论上应该也不会差太远。也对，这边其实应该都可以点帝王时代了，黄金换一下或怎么样，应该都可以点帝王时代了。我忘记减33%升级费用是多少了，容我看一下，我看一下667跟536嘛，所以都可以升级了。但拜占庭第一时间没有升级他的帝王时代，这个不太好。有这个成本就先升级了，除非你想进攻啦，除非你说你在城堡时代要打一波，不然你这个资源都是多出来的，记得先升你的帝王时代，而且你有3个 TC。而且这边还有一件错的事情，就是这时候才开始研发你的轮轴技术，这也是太慢了。你这个轮轴在30村到35村中间就要研发了，这会影响你的经济。虽然你有渔船啦，但是轮轴还是会先研发的啦，因为你还有黄金，你还有木头要采，不单单只有肉而已。对，拜占庭这边算是有点资源有点太浪费，有点溢出，这资源溢出太过分了。希望他赶快注意到，要赶快点帝王时代。看到对手升帝王，自己应该就会想升了。通常都是这样，看到对手帝王时代拉上去，就想说啊，我应该要升帝王时代了。结果立陶宛还真的要转马弓，那立陶宛是真的想要打马弓是不是？他还是造了不少马弓的，哦，直接低调，好吧，也算是可以。不过这个码头直接废掉了，一个僧侣过来直接把码头废掉。但到后期了啦，这个码头的效益就相对没那么高了，因为捕鱼距离也比较远一点。这里拜占庭两只骑士进来还杀了对手这么多村民，你还别说，立陶宛这里村民还只剩64个了，村民数快要2倍差了，这经济落差是有点大。我还好，拜占庭这边看起来留的资源没有到不可接受，除了刚刚还没升帝王那个时候，资源留的是比较过分的一点。拜占庭现在感觉是要以骑士为主，然后搭配骆驼的感觉。骆驼打马弓当然也是可以的，因为速度够快嘛。但我看那个立陶宛这边好像也没有在升下一批的军事单位，因为立陶宛好像也蛮穷的，他甚至黄金都没有办法采集，还是没有人在采集。他黄金没有人在采集哦，感觉立陶宛也是有点打得混乱了，他这个经济有点过差哦。差到已经有点快要打不下去了，虽然当下他可能不太知道，因为分数没有拉到非常的远，所以大概也不会太早察觉这件事情。立陶宛家里的马弓打对手拜占庭的骑士伤害还是目前还可以啊，目前还可以。不过等那个骆驼
数量起来的话就不好说了。列提斯要打骑士当然是偏优势，因为他可以忽略对方的护甲，但军队量太少了，这立陶宛撑不起他的军队。这个拜占庭狂用骆驼，拜占庭这边要用骆驼为主就对了。巨头生产当中，骆驼也在生重装骆驼。Okay.我觉得这个马厩如果你真的要拆的话，就派一个冲车或怎么样吧，不然就不要管它了，因为有点浪费时间。两边的军队看起来目前是拜占庭比较多，但拜占庭的主力攻击部队其实也没有到很充裕啊，都是骆驼。但立陶宛这个军队数量也真是可怜，但立陶宛后期直接丧失了大量的经济，这个重装骆驼过来的，硬砍就好了。哇，我看应该没救了，我觉得立陶宛这边应该是直接崩掉了，因为经济上感觉已经是超越不过来了。骆驼可以直接围着砍也没有问题，因为反正没有成朵射孔，通常也不会去研发这个东西。成朵射孔没有研发，你直接围着砍就好了。反正看起来拜占庭是决定要用他的热射兵去打，但拜占庭的木头跟食物太多了。我来检查一下军事建筑，看一下啊。拜占庭啊，马厩六个，工程所一个，马厩六个，这个马厩六个，这个助列不行哦。马厩六个，你好歹也生生肉马或者什么的，你的助列整个都空掉了，而且你的人口也还没满，没有必要助列这么空。那这边还有一些骆驼已经是冲进立陶宛家里了，看起来立陶宛这里家里经济如果再不撑起来，感觉就没什么希望。但立陶宛已经是全力在抱这个重装长枪兵了，我们来看一下重装长枪兵要打骆驼，我觉得优势还是蛮大的，因为骆驼完全打不动重装长枪，而重装长枪戳这个骆驼又非常的痛，所以这边如果再继续硬换的话不好说，如果你硬要用骆驼去跟他打的话，这有可能会被中央长枪给戳成重伤的。立陶宛在那个拜占庭外面盖的城堡，其实也一个一个被巨头给拆掉，所以这个围城的效果也偏差了。而且有巨头丢的地方，你就应该派村民过来修一下。如果你觉得这个，如果你下这个城堡是重要的话啦，那当然这边还有一些村民路过被射死，但算了，反正也不重要了。应该就打到后期，应该两边都蛮乱的。这个分段来讲，打到这个阶段，应该都手忙脚乱的。包含要控经济，要盖防御，然后要做进攻，要造部队什么的。你看立陶宛这里资源都快干掉了。重装长枪兵直接进攻，而且看起来还蛮有用的，因为拜占庭这边只有骆驼。只有少量的拜占庭圣骑，但拜占庭圣骑打这个重装其实算优势，因为他被特殊加成，我记得有减免，而且他打步兵也有加成，那数量够多的话，重装长枪兵也还是不好打的，就是你要更多重装长枪兵。所以码头还是有把它复苏起来，码头还是重新的建造起来，那村民还是没有赶上，然后立陶宛还是持续的盖城堡要推进。应该说防守啦，只是他就照在比较靠前线的位置。该死机师，我们看一下拜占庭圣骑砍重装长枪还是蛮快，但数量差太多了，这也不能这样直接硬换。这边两边硬 A 的话，重装长兵还是蛮优势的，因为重装长兵数量还是蛮多的。但如果圣骑再继续囤下去的话，这个重装长兵就要打不赢了。这时候的方案其实拜占庭这边就直接报那个拜占庭圣骑就好了，也不用造骑士了，因为不用造骑士。对，哦，这是立陶宛看错了。OK， 对，直接报那个拜占庭圣骑就好了。啊，立陶宛这边出骑士，他为什么要出骑士呢？立陶宛这边感觉被打乱，因为立陶宛这边出骑士有什么意义？那不如出弓箭手啊。这拜占庭圣骑也怕弓箭啊，然后骆驼也怕弓箭啊。就其实他出骑士在这个立陶宛出骑士没有意义，虽然他骑士是优势兵种，但对手已经是完全克制你了，不用出这个东西。而且今天
拜占庭还直接把他的骆驼也送给你了，对不对？立陶宛也派了一些小部队在劫掠拜占庭的经济，但成效感觉有限啊。虽然也是做得不错的，就是这边也是干扰了一下经济，但最重要的是正面，因为拜占庭这边也是已经在屯兵了。你看，稍微加速看一下，拜占庭这里的圣骑已经很多了，而且骆驼跟圣骑这边全部都克对手啊。这个立陶宛这里已经是兵种组合整个爆掉了，他这个组合混进去五五对开的组合，然后立陶宛这边是骑士配长枪，长枪用拜占庭圣骑去砍骆驼，去砍骑士，我觉得胜面还是蛮大的，因为而且还是拜占庭还在精锐的拜占庭圣骑啊，再加上两个投石车巨头在丢城堡，这应该是最后一批决战了，这打完输了应该就投降了。中装长枪应该是打不赢这个拜占庭圣骑哦，但你也只能上了，可不是吗？因为你也没有别的办法了，基本上你要反拜占庭圣骑还是要出几兵啊，直接被压烂了。这兵种组合就是直接被压烂，没有什么好说的，就直接GG了。投降，结束这个比赛。感谢看到这边，记得点赞支持，还有追踪频道。那我们之后也会跟各位继续带来更多的观众投稿对战。这样总结其实就是立陶宛一开始损失了海港，就是湖泊经济，其实就已经开始有点走下坡。那再来就是他的兵种组合，其实都他虽然感觉好像在转兵，但转的兵都被对手克死哦，像最后这一波真的这样转是不行。他中装长枪，他转工兵的效益会更好一点，因为他其实工兵线都有拉嘛，他的科技也有拉，所以他直接做工兵系列其实可以。我看一下哦，虽然他没有强弩啦，但其实他也是可以出弩兵啦，我觉得没有什么问题，因为这时候你出骑士转兵也转不过来啊，你出重装。你都知道对手骆驼了，你出重装怎么打？那当然，拜占庭精锐圣骑血量是比较多，但他远防还是偏低，你还是可以做，还是可以用那个强弩的，或者是你就继续爆马弓吧。但马弓配重装应该也可以，马弓配重装也可以，而且他的重装长兵也不升几兵，几兵可能是没有资源的，这也是一个问题。哦，那没有骑兵的话，要打还是比较困难的。那拜占庭圣骑，你用重装长枪兵打，一定打不过嘛。你用骑兵打还是比较好的方案，虽然它会被减伤，但还是比较好的方案。这个组合确实就只能就是骑兵硬吃，重装长兵吃不下来。如果是骑兵的话，数量够多，我认为应该还是能把这边清掉的。但经济跟不上就没办法，因为从头到尾经济都输太多了。啊，今天这场比赛就到这边，感谢各位收看，那我们就期待下次更多的观众投稿跟天梯观战喽。啊，各位投稿的赞助投稿的我都会在排单下去做，不过出片量有限，那就再耐心等待一下，我们就一样，下个影片再见喽，拜拜。